2023年啊，双降阶梯到底该不该绑白菜？啊，刚才我父母啊聊天的时候说起一个这个情况啊，也大多数啊以往的经验啊都是说双降啊降绑白菜啊，但是有一个这个问题啊，突然间今天我父母聊天了啊，气温又升高了啊，都是20多度，双降。从过老双江气温都升高，都是一直到我刚才我看一下啊，我们石家庄地区啊基本上都到20多度，哎，下周三啊高达29度，过夏天啊会，哎，都是说下周三啊，哎，那个也就是说下周三，也就是说25、26是吧？26号好像是吧？不是26、27、28的几天啊，持续啊20多度。27、28度，高达29度，都会过夏天啊，啊，所以说刚才我父亲都说明天，因为是明天都霜降了，啊，到底这绑白菜该不该绑，哎，什么时候绑啊？然后让我父母给说一下啊，走。老多感谢了。啊，爸，你说这个，你这绑白菜，今年绑白菜，你打霜降能绑啊？不能绑。要一句话说，天气软我不能绑。是啊，一句话啊，不管谁种菜，也是为了个长好多长，哎，长了都可以了。但是来说，这个现在这个民族啊不平衡，不能按短期来说来了啊，根据实际情况，哎，来说去管理这个菜啊。今年这个俺正说是双降绑白菜，这是头双降都绑了。是吧？像往年霜降的时候都到零度了，是吧？到霜降前后都是绑白菜，这个季节，它的温度啊都在十几度，白天都十几度啊，可以绑了啊。可是今年的这个温度的反常啊，但是来说你要绑的到了，这个白菜在这个温度啊它还长的，你要绑住它了，挺烈，挺烈些了，哎，挺乖，哎。所以不能说那么它温度太高，哎，温度太高啊，15度，你到这个10度以下绑白菜吧，这个没事了啊，它这个它也生长力都不大了啊，可是它今年这个反常都不一样了，它10度有，根据实际情况啊，是不是？嗯，哎，来决定它了啊，要你说什么时候绑，双枪不绑，咱得吃也这个，哎，得吃几天是吧？啊，根据这个是这个温度，你看等天气预报，他说可不是，20度都可以绑，是啊，20度以下啊，可以绑白菜，可以绑了是吧？但是不叫再反常了，绑住不能再反常了。哎，又反常肯定坏了，又绑住又解开了，是啊。你说一天早上绑住白菜来说。上家这么绑了吧？啊！听说2度都要解开了，要解开了啊！对对。说一定这个嘛，根据实际情况，它还长嘞。你这个都是为了在绑白菜之前，它这个地势盖的。我感觉在这再浇一水吧，再能浇两水，我觉得。听我说。啊，你弄着。在庄稼绑了白菜，咱俩浇这些水不赖啊。可是这个温度高啊，它还生长力强的，在这个气候它正常的，你再浇一水，该绑白菜再浇一水，该绑以后白菜啊再浇一水，哎，还有一个月的，离小学出白菜还有一个月的啊，你要啊中间还有个立冬，你要说这是说这。都是等了说绑了白菜再浇一水，他这都不那个地皮是盖里了啊。可是你要说这温度高，还在都浇一水呀？浇了以后啊，能那什么，在这个地皮那个能炸了是吧？能出来，叫他再送回去啊。他要照常长，哎，他长得还快一点啊。对，这时候正常长的那个嘛啊。叫松松土啊，哎，它都长得快了。嗯，刚才啊，我今天也是啊，第一次听我母亲说，因为他们每天看天气预报啊，刚才我无意中翻手机啊，哎，然后这温度是直接上升，哎，然后所以说20多度啊，咱根据实际当地的实际情况啊，你去决定啊，这个绑白菜到底该不该绑啊。
哎，所以说，大家刚才我父亲说了，你要绑的菜早了，温度太高，啊，他说白菜容易烂心儿，啊，都不容易保存，哎，不容易储存啊，所以说大家一定注意这个温度啊，不要说因为这个气候啊，按不能按老按老的方法啊，一定要根据实际情况啊去管理咱们这个白菜的，哎。大家对双江绑白菜还有什么看法和观点啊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分享到这里啊，喜欢我的请点击关注、评论并转发啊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臭双江。